来看未来一礼拜天气的变化是真大。气象署提醒讲，拜三暗时开始，连续有方面报道，拜六大陆冷气团落南澳，礼拜温度会降差不多10度。气象专家嘛提醒讲，拜六礼拜冷空气有可能是寒流等级，空旷地区温度会无到10度。规片蒙蒙蒙中，风机慢慢前进，早起西半部台南以北几个所在气雾加云，桃机场游园符合气降标准。台中机场因为大雾取消3架次。马祖南北甲机场早起也要停止气降，未少旅客伫候机室等台，听到广播恢复气降，随到柜台报道。刚开了，对。所以稍早被影响到吗？稍早的时候没有，就是刚好就搭的是下一班这样。对。气象署表示，西北部浓雾加云的状况可能会继续到这礼拜六，请旅客交通往来拢要特别注意。拜二、拜三虽然温度回暖，也过真紧，拜三暗阁有方面接咧报道。拜三暗起，基隆、北海岸甲北部地区拢会转有雨；拜四起，各地拢有雨，也要注意低延时、强降雨等激烈的天气。明天晚上到星期四的时候，西半部地区容易出现局部性的大雨，东半部地区雨势有时候也会有比较大的雨势。至于星期五到星期六白天，中部以北和东北部地区也可能出现局部性的大雨势。拜六暗，阁有方面接咧报道，了后大陆冷气团落南，各地温度转冷。气象专家分析，目前资料显示，这一波冷空气的强度可能挑战寒流等级。冷的时间也较长，先湿冷，后来转大冷。中部以北、东北部都有机会它的低温是在摄氏11度左右，空旷地方温度还会再下降到更低，也有机会挑战3月份的第一波寒流。专家提醒，上冷的时间点可能是到第后礼拜一。了后随天气转好天，西半部要注意辐射冷却，看看地区低温可能只有个位数。后期天气变化犹原有无确定性，请民众要注意最新的气象资讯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